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扎，今天要离开瑞士了。我们呢现在从苏黎世火车站坐车去米兰。米兰啊，也是意大利最大的城市之一，很发达，曾经也算是欧洲最发达的城市和地区了。意大利菜据说非常好吃，我们今天晚上就去找一家好吃的意大利菜试试吧。苏黎世这边好像更夸张一点，巴黎还要刷一下二维码进站，这里好像都直接不用刷了，直接进站。小宠物也能上车的，但好像要另外买票，还比较贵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坐的高速列车，这个应该也是他们的1等座，车厢空间还蛮小的。这边上车不检票，但是坐上来之后会查票的。长途旅行啊，一定要有 WiFi， 有 WiFi 这种旅行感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毕竟我们现在人类是依赖互联网生存的生物嘛，对吧？本来在睡觉的，做的晕晕乎乎的，但是好像有美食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欧洲列车上面有什么列车美食：牛角面包加杯咖啡6.8欧。哎，有炒饭，还有火腿。炒饭好像是14.5欧，火腿是22.8欧。优秀的口语，简单的交流，迅速的点餐，掌握一门外语，走遍天下都不怕。他这份大盒饭啊，我不知道它到底是现做的还是不是现做的。从点餐到现在收到这份盒饭，已经差不多有半个小时了。哦，这个是意大利 noodle， 这是什么肉啊？看不出来这是什么肉。这个20几欧160，我也不知道是该说它便宜呢还是不便宜，真的看不出来这是什么肉，鸭肉还是什么肉？吃一个。这啥？不是肉啊，素的。这个是豆干。Oh my god！ 我也是肉。哇，不是吧？含素的食物160，我还是觉得我们国内的高铁上面的盒饭好吃很多，特别是南昌铁路局那一段，有什么啤酒鸭、宫保鸡丁、3杯鸡的，又鲜又辣，也才40多一份吧，最多50。我觉得这可能只是一个前奏，因为我马上到意大利了吧，意大利美食很好吃。这碗盒饭就是触底反弹前的触底，先触个底，等一下晚餐意大利餐大反弹一下。一进入意大利境内就立马阳光灿烂，很热情的感觉，包括这边建筑的颜色都比较鲜艳一点。到米兰了，可能是刚刚从瑞士过来的原因吧，感觉反差挺大的。就意大利这边跟瑞士的区别很大，然后比较随意，我感觉发达程度跟瑞士差距还是很大，有些许破败的感觉。等我去市中心看看会不会不一样。这米兰火车站从外面看还是很宏伟的，而且火车站这周围挺多警察的，感觉也挺安全。米兰啊，不愧是欧洲的大城市，这个路啊是真宽，不太像在欧洲啊。这座城市的5星级酒店水平怎么样呢？一晚的价格大概也在2000人民币左右，我们一会儿就来看一下。就是有点我们那边90年代的酒店的感觉。插卡，哇，这个浴室还挺大的，一个放行李的地方，然后一个浴室有浴缸。古罗马有没有罗马大浴场的感觉？罗马风情。房间怎么说呢？这个风格喜欢的还行。你们喜欢这个风格吗？我就感觉有点住在影视基地里一样。你们外面景色看一下，他们景色其实也没啥景色。这边应该是他们当地的一个公寓楼住宅。收拾收拾去找餐厅吃了，饿了，品尝一下意大利美食。轨道电车也太帅了，好复古啊！米兰这边啊，历史感也很强，但它的历史感呢跟巴黎又有点不一样。巴黎会稍微精致一点，细腻一点，弄得清爽一点。米兰这边还是一种很纯粹，然后蓬勃的感觉。这里应该就是进入米兰老城的城门了。齐哥，米兰最有名的人。齐哥在说：“你在想什么？点赞吗？”米兰的地标性建筑，米兰大教堂。
人山人海呀、在米兰大教堂的后面，我们看见了中国之光 BYD。终于来到美丽的意大利，意大利的海鲜料理也是非常的出名的。我们现在就来尝试一下意大利这个海鲜三塔塔。这个是金枪鱼，这个是虾，那个是什么？这样我吃一下我才知道。哦，它下面是有点像豆腐还是蘑菇的东西，下面铺的是牛油果，喜欢的就很喜欢，但是这种搭配说实话我觉得有点怪怪的。这上面有点水果，这个是虾，这个应该是甜上加甜，鲜上加鲜，应该好吃的。虾不错，不出预料好吃。我们有一道菜叫蟹酿橙嘛，它这道菜叫橙盖虾，加在一起还不错，这虾蛮甜的，还用的是红虾，他们这里的海虾。这个是鱼，有点像鲷鱼、比目鱼之类的这种白肉的鱼。虾可以，另外两道菜可能我还得再感受感受，都有点苦，这一口吃下去应该还不错。Max 感觉很哇塞。这道菜是帝王蟹，价格也将近要小300块钱，必须得好吃。这是真正的蟹肉棒子，这个不好吃啊，不可能。好吃，很蟹，真的是蟹浓啊。这个调味的寿司啊，这个酱汁是用这个螃蟹熬出来的，很鲜很鲜，很浓的螃蟹味，非常浓，满口螃蟹香，就是香到什么程度啊？就不能再香了，再香就苦了。然后再加上一些小番茄的这种酸酸的感觉，这种微酸咸鲜，这样才好吃。然后一点点温度。这个羊肉，店里的小哥特别推荐，吃一下。他说 is perfect, is special， 羊肉 naan， 哇，焦香味，应该是现做的。口感非常好，它应该是9分熟啊，咬下去就是那种羊肉的香味，没有腥味，香而不骚，有口感但是不柴，感觉这个羊是有故事的羊，嚼起来口感非常好，饱满扎实，但是又带一点嫩，熟度刚好，粉嫩的，好吃漂亮。这个配红菠萝汁不得了。意大利最有名的饭，意大利烩饭。菌菇味非常香，有点松露的味道，它还放那点火腿。这个虽然不算菜哈，但几乎算他们国菜了。关键是听说很硬，到底有多硬呢？我不怕硬，我就怕软。我直接吃一下。哇，好吃的不得了，奶油味、咸鲜味迸发出来香气，硬度啊刚刚好。哇，菌菇极香，怎么做这么好吃啊？这个烩饭 ，Oh my god， 有口感，嚼2下就爆开来，哇，又夹满这个酱汁儿，不得了，好吃。今晚消费186欧，按今天的汇率，人民币1450，你们觉得如何？那么好了，小伙伴们，今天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的视频，你一定会点赞收藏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